来是想要的都直说。Better call me。泌尿里的歌词也只不过是修辞作，不是挂在嘴边，而是真的在琢磨。过好每一天，不用你们太啰嗦。飞到北边，是我不停的在摸索。过来碰一碰，看看谁的脉搏弱。演戏这东西没必要跟谁藏着掖着，输给我应该的都给我憋着，每一次每一句都给我接着。累了就歇着，老homie什么都往脸上贴着，吃饱了撑的你小心被噎着。我有的天赋是你们最缺的。我的路我自己闯，活得够漂亮，我的话我自己讲，不用谁来褒奖。我的事我自己当，不要太嚣张。你的事自己想，准备好来较量。一步一个脚印，直到当上主角，轻松搞定，办法由我主导。站在舞台上，这是我的主场，我必成功，谁都没法阻挡。Like that，再大的风浪，我们硬着头往前冲，脚踩着地，才能仰望天空。我们从山脚爬到巅峰，以前他们说我们也就那样吧，反正成为星空里那颗最亮的。比赛它是火花，都记在备忘录，这次就我 all in，不会退让的。